避免用那些没有意义的词汇，像是 hardworking 或是 detail oriented。与其用这些词汇来描述你自己，你应该想怎么样在你的履历上面表现出你有这些 quality。那我自己的话，其实从大一就开始有在接触写履历，然后经过几年的工作经验，慢慢的修改，慢慢的把履历变得越来越好。那我现在这个履历呢，让我拿到 Google、Facebook、Amazon 还有很多其他科技公司的面试的机会，所以我觉得它还是有不错的参考价值。那 resume 一开始呢，最左上角就是我的名字，然后在我名字下面呢，我马上就摆了我的学校，什么专业毕业的，然后什么学校，然后时间线。第一点就是我觉得我学校没有什么其他好写的，就是那第二个就是假如我只有一行要写的话，我觉得我摆在中间或者摆在下面其实没什么意义，我就直接摆在这边就可以让你很清楚的看到我是这个学校毕业的。那再来呢，在 resume 的右边这边我有我的 LinkedIn、GitHub， 还有 email 跟电话。我觉得这样就够。那放这个 GitHub 链接，主要就是让那个看我履历的人知道我有这个 GitHub 的账号，然后我也曾经 contribute 一些 code， 然后到这个 open source 的 community。哦，对，如果你有注意到的话，这些蓝色都是链接，你可以直接点开，然后它就带你去那个网站。我觉得这是给你看你履历的那个人有一个很好的用户体验。那接下来的部分就是履历最重要的地方，就是我的工作经验。那工作经验呢，就是按照最近的时间 reverse chronological order。那第一个部分就是我的 title， 第二个部分就是公司，第三个部分就是工作的地方。那因为我现在是在西雅图这边远端工作，所以我在这边就放了 Washington remote。那公司是在 San Francisco， 所以我就这边写了公司真正的地点。那在每一个工作经验的第二行，我会放我在这个公司里面用了什么技术，或是用了什么科技。那我这样做最主要原因就是很清楚，你可以看到我在这边工作的时候，我用了什么语言，用了什么技术。那接下来就是我会列出我工作内容大概做了什么，通常不会超过三行。主要还是因为我自己没有在一家公司待超过两年以上。那当然这个每个人情况都不一样，假如你刚毕业或是你只有一两年的工作经验，你把很多你做的东西都放在那里面，我觉得是很正常的，因为你没有其他的工作经验在里面。你可以看到我在这边待了几个公司之后，到这边后面我基本上就没有再放任何内容了。这几个都是我在大学实习的时候做过的公司，已经太久了，如果写工作内容的话基本上也没什么意义。然后最后呢，除了我的工作之外，我在后面有一个 side projects 跟 hobbies 这一部分。那这个部分呢，就是因人而异。我觉得有这些 side projects 的好处就是你可以让公司知道你除了在工作上面，你还有这些其他的爱好、兴趣爱好，写程式或是你对做软体有一些热情，你会去额外做一些东西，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 signal。 那我这个履历就浓缩到了这一整页，我觉得看起来是非常的舒服，很清楚的告诉我所有我需要知道的东西。那以下几个方法呢，我总结出来，我觉得是可以让你的履历变得更好。第一个就是简短，你要知道通常面试官大概在你的履历上面不会花超过30秒的时间，尤其是那个在第一关筛选掉废物履历的那个人。我自己通常在看履历的时候大概就看两个东西，第一个就是你在这些公司做过，然后第二个就是你是这个学校毕业的，然后大概有几年的工作经验，大概就可以对这个人有一个比较简单的了解。简短讲重点，我的建议是尽量浓缩到一页，最多不要超过两页。第二个呢，就是不要放不相关的东西。如果今天假如你的履历上面有不相关的东西，代表说你就是在浪费看你履历的人的时间。在我看来，我可能会觉得你是一个没办法抓住重点的人，这对很多公司来说是一个 red flag。那下一个技巧呢，就是你的履历要 impact focus， 然后尽量 quantify 量化你的 impact。你可以说你帮公司省下多少钱，这个项目未来可以帮公司赚多少钱，提升多少百分比的效率，这个产品在市场最后的市占率有多少。你如果有这些数字的话，就可以马上凸显出你真正的 impact 到底有多大。那第四个，你要懂得怎么去包装你自己，可以浮夸一点，但是不要说谎。你可以说因为你做了这个项目，让整个公司增加了 30% 的利润，或者省下了 50% 的成本。尽管这个项目可能有另外100个工程师跟你一起完成的，但是因为你有参与这个项目，这就是你的项目。避免用那些没有意义的词汇，像是 hardworking 或是 detail oriented。 与其用这些词汇来描述你自己，你应该想怎么样在你的履历上面表现出你有这些 quality， 而不是用这些没有意义的词汇来叙述你自己。假如你带领过一个团队，把原本需要花一年的时间做完的 project 用了半年的时间就做完了，那从这样的经验里面就可以直接看到你是有能力去领导一个团队，你是一个很有效率的人。那第六个呢，就是不要写 cover letter， 或是有一些人会在履历的前面写一个 objective。 我觉得一个简单清楚的履历就能代表你的一切，没有必要特别去写一个 cover letter。